全核磁的江东皮肤选择让很多人进入两难。说实话，装备上江东皮肤以后，并不能手感提升，最主要是音效卡。作为一个玩了将近7000场次的国1-4选手来说，这把狙击唯一的亮点就是不管打哪里都是一枪死。一般来说，第一局小图我都会去小道架，但是贴脸就容易空枪。注意，这个时候对面藏经阁和小道肯定补上人了，我们还是一枪没。我想的是卡后点去架狙击吧。满配的词手感上会和刚出的时候差不多，甩狙会让这把武器手感更好。顶得住，快来 B 区 ，C 四在这里。对了，兄弟们，重狙要加强了。但是只有王者重狙系列现在王路特别好玩。切身并不。现在轻狙按住感觉变难玩很多，特别对于我这种玩进阶的就吃力了。差一点就翻盘了。对面的强度还是不错的，架狙击肯定要来抽虎口的啊！保卫中路一般出的快，掉的也快，但是狙击手不一样。闪光中了。好事成双。词的用法，很多人认为就是需要去甩狙，但其实并不是。音效卡的提升让这把狙击定点也是不错的。来到藏经阁对面，经常中路丢道具，那我们就前顶一下。炸弹被我发现了。好事成双，注意手雷哦，妾身还顶得住。所以对于喜欢玩词的话，这个皮肤和音效卡，我认为都是不错的选择。但是我会比较喜欢全多一些，因为这把狙击是穿透不行的小图，还是能玩一下。天降正义了。换边潜伏以后，对面估计吵起来了，因为对面 A 包居然一个人没有都在。家里复活和 B 包去了，看来打游戏心态还是很重要的。跟我的美貌一样耀眼。你猜是不是在 A 下的包？虎口，我打1滴。没有一个能打的。这样。素材打出来，怎么没有击杀秀呢？这局就有了。然后还有个狙。队友说小道狙击迅速拉位置，提前抓。双杀。1冲那个吧。